爱豆，你怕你不喊吗？我等埋你咯。大嫂，礼教有关，我就要分开啲行唔啱嘅，你行先啦。大嫂，你又停咗喺树唔行？二郎啊，你嚟得我咁耐，我怕噶。你唔使怕嘅，我送。为例子间有关叔嫂同啊行，要话兵我会沿途来照应，飞去天公下下雨。只是归家路远，你莫再耽言，快些放路呀吧。行未行啊？行啊！林静啊，处处难听，二郎送啊走，林静。弟弟佢身遮困，遮遮望，所以暗马望命。我
幕迎雪泥红罩阵，缘何足见暗香情。大嫂，此际时候不早噶啦，你快啲行吧啦。系啦，行啦，行啦。指住我啊，二郎啊二郎，我估人是会忘情的啫，点解石头都会忘情的呢？吓、啊，忘情岭喺边处啊？边处岭啊？嘿，你猜错啦，嗰处唔系忘情岭，嗰处系望夫山嚟噶。可怜去望夫挂石灯四分似情啊！唉，望夫挂石，我算系全始全终，都好过海誓风流，山盟万情咯。大嫂。不应向我暗露温情，我未敢越例失言，望你正啊！真系又笑同你隔开几丈远至得咯。系啦系啦，隔几远都好啦。
我失足投水，恨得大路佢借身相救，再生之德如今都未报，知不今日就知可私奔夺数，玷辱家门呢？送一步嘅，我而家总算完成所托噶咯。叔送嫂送人子完成，立地成天，三字经，三字经，三件永志平。Bye.
莫相见。